买一些纪念品或者伴手礼。不过台北市卫生局在抽验的时候却发现，故宫贩卖的一种乌龙茶居然含有违法使用的农药。故宫今天公开道歉，并且紧急把产品全面下架，而先前购买的消费者也可以退货。很多观光客到故宫最爱买的乌龙、四季春以及金萱等三种茶叶，之前被检举可能有农药的残留。台北市卫生局前往稽查后，公布检验的结果，证实乌龙茶里头确实含有佛芬龙以及艾沙松两种不得检出的农药。乌龙茶被验出来有两种在茶叶里头不可以检出的一个成分，一个叫做佛芬龙，一个叫艾沙松。依据食品卫生管理法第十一条第五款的规定呢可以处以60,000到300,000元。在农委会公告里头，佛芬龙及艾沙松并不是禁用的农药，不过依照规定不能使用在茶叶类的作物，人体长期接触可能致癌，甚至导致神经病变。北市卫生局要求产品立即下架回收，对此故宫副院长也公开道歉，除了跟厂商解除合约外，也会依合约要求赔偿。因为我们的把关不够严谨，而导致了这一次的事件，我们感觉到非常的痛心，也感觉到对社会要表达了我们的歉意。那以后呢，这件事件会鞭策着我们更加注意，以后这些如果对于食品继续要贩售的话，我们会严格的把关。除了严加把关，故宫也表示，民众如果对于日前所购买的茶叶有疑虑，都可以拿回来退换货。也提醒民众，一般农药多为水溶性，容易受到高温的破坏。泡茶时，除了使用80°C以上的热水冲泡外，也可将第一泡的茶水倒掉，以避免摄取到残留的农药。记者吴瑶瑜、蒋龙翔台北报道。